孩子陪你过六一，脸上方可收听。记忆中的六一从来没有过好天气，不是刮风就是小雨淅淅沥沥。六月的风是妈妈常以的孤寂，六月的雨是妈妈思念的泪滴。每到六一好想说声对不起，孩子当你刚归站里，妈妈就把你送到外婆的澎湖湾里，到外面四处谋生计，让你的童年缺少了妈妈身影的美丽。今又六一，长期独立的你早已丰满了一亿千里之外，在学校园里成绩就异，校业里装满了心计，前程风光旖旎。你是妈妈的唯一，想你盼你，终于完成了毕业典礼，可你却要穿绿军衣。你说报效祖国是第一，实现中国梦从我做起，孩子妈妈等你荣归故里，一定陪你过六一。宋哲简介：网名泽源，自由职业，热爱朗诵，遇见诵读是最美的意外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